牛嘞！呀，来啦！哪位大爷给翻译一下，这两只猫到底都说了啥？这只狸花猫，也就是简正猫，叫做虎妞，而这只美短呢，叫做大胖。看似身材比较魁梧，但是地位极其低下，像极了受气的小媳妇儿。平时也只有在吃猫条的时候，才敢和我们家虎妞争其一二。作为一个多猫家庭，家里面怎么可能少得了猫条呢？前两天还有7只，目前还剩下5只。消耗的猫粮就不说了，就单单是这猫条，一天不吃个10根8根的，你压根就别想睡好觉。只要你不给它吃，它就会翻箱倒柜自己偷着吃，或者是对着你喵喵叫。大概率猫的一生就是为了那一口吃的。我一直都感觉我们家猫其实挺丑的，但是它主打一个陪伴呢，相比而言还特别的聪明。猫条是宝格瑞的宠物零食猫条，共有2种口味，鸡肉的和金枪鱼的。看了一下配料表，相比而言配料表还是比较干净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肉质特别的细腻，实话实说闻起来特别香，我自己都想来一口。这猫条刚刚打开，说实话现场已经混乱了，镜头之外5只猫咪已经围攻上来了。也许此时此刻在他们眼里只有猫条，没有我。说说我们家那只傻大胖，又是一副可怜巴巴的小表情，真的不知道此时此刻他内心到底在想什么呢？是不是像极了某个时刻的你？其实我也知道，这只美短也特别的想吃。猫嘛，一般都很难抵抗猫条的诱惑。奈何它的一大家子谁也不让谁，争先恐后啊。这有个小猫崽子目前吃奶已经吃的很少了，已经开始习惯吃猫粮和猫条了。这猫条也是今天刚到的货，就这下饭的速度，估计3、5天就吃完了。我就坐着连屁股都没动，这5根猫条就已经下去了，感觉还没吃过瘾。个别对象还要单独加餐，不然根本就吃不到。大家可以想一想，这猫条到底有多好吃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直接下单，多猫家庭推荐，正所谓不是好物不推荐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帮我点个赞，下期我们再见。